这是啥？抱着小孩子。这是个小男孩。先把孩子放下哈，来，随着孩子腿抱走。在此呢，呼吁呢，所有的家长，这个孩子晚上有个课程，这样的话就要小心，是不是白日咳，传染性很强，严重不治的话，可能会并发呢肺炎、脑病，甚至呢死亡。特别是5岁左右的儿童，今天呢，教大家呢照一照来预防，一照治疗。因为白日咳呢，专挑5岁以下的孩子下手，多数咱不能太杠哈，先是感冒、流鼻涕，后面呢就会去剧烈的咳嗽，小脸呢就涨红，特别是晚上能持续很长。这种情况千万不能掉以轻心，可能会持续呢2到3个月。其实呢，白日咳在中医也有记载，以前是吃那个大蒜来解毒消肿，现在是去渍净化，其实这个皂白把里面的大蒜素给提出来，像常见的大蒜素原胶囊，通过大蒜素可以抑制细菌的蛋白质的合成，简单的说就是干扰细菌的代谢，达到呢抗菌消炎的目的，缓解大人孩子咽喉的肿痛、咳嗽的症状。原胶囊这个剂型呢，相比于这个片质呢，胶囊颗粒质的起效呢更快，吸收率更高，天然的抗菌成分呢，老人小孩呢都可以放心的用。怎么预防呢？婴儿尽快的接种含有白日咳成分的这个疫苗。第二呢，家里有人呢确诊为白日咳呢，全家吃药，平时呢要戴口罩，做好这个防范。